来开讲，快乐真轻松。面对上界啊，欢喜过一天。欢喜过一天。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语播化网的节目。台语播化网来学真好康，接讲嘴爱动，水开的台湾人。我是欢喜小宝，学台语的主持人。我是曾文良，曾文良就是我。小宝歌曲台湾宝，出嘴先歌来小宝。要找这款世界无，大家来学真正好。咱今日要紹介的主題是甲交通有關係。古早出門靠腳行，即馬出門攏坐車。咱今日邀請到2位台灣的國寶，要請因來紹介咱甲交通有關係的這個小寶歌。哇，今日真歡喜哦！有2位台灣國寶，這2位台灣國寶是世界級的。你聽因唱歌，恁就知吼。首先紹介這位是張阿文。我叫做張阿文，我今年74歲。我走大地在田地，5間草厝是做徛叫。朋友若遐過日來坐，請你食粉是甲食着。你看咱的小寶歌，紹介家己的住佇什麼所在，嘛會通經由簡單的歌，就隨紹介講，伊住佇圓山的在連遐，啊山邊遐吼一條路去哩，咻，一個甲山頂遐就是因兜的徛家啦。講甲真古欠講5間破厝是阮徛家，阮兜無粉嘛會當請你食茶就對啊啦吼，有粉嘛有茶通請你吼。啊，刷落來，咱紹介另外即個大龍潭的阿姨啊吼，阿姨啊，你叫啥物名？甲阮觀眾紹介者。陳阿香。嘿，陳阿香啊，今年都是76歲。啊，你住倒位啊？會使共款嘛用歌來唱看賣無？我火車去行去哭跳，10點5分到放了，放了過過是風港啊，有情阿君你就來送阮的故鄉是點龍潭。哦，阿姨啊，住佇龍潭底啦，吼，所以咱今日就是請到這2位台灣國寶來紹介甲交通有關係的主題，請恁各位觀眾詳細來甲聽看賣。火車去行，嘟嘟叫，1點5分鐘到邦橋，邦橋查某水甲笑，轉來賣某閣互恁招。火車去行載人去啊！我看恁某仔囝都唔通賣哦，留去後頭啊通鬥起價，3箍換落才有娘通洗，辛苦病痛才有娘啊挺泉地，是你连啉到5、6个，較好人參才來泡茶。天頂無雨對黃昏，海底白白只好睇船咯。阿娘啊，甲哥有共床困，是咱2人閣有緣分咯。一只大船是4支歌，坐尾外海是來佚佗。撞着南方是对面报啊，一条生命搁嫌拍无。哇，你看，这是台湾国宝这么啊厉害，阿伯啊，恁是安怎这厉害啊？讲到唱交通的，恁都有唱到火车，啊船嘛搁走出来，啊这个古早小宝歌，恁是什么时阵伫唱？啊是安怎由来？是毋是？当甲咱观众朋友小了解一下。啊，这小宝歌。就是较早老演，阮拢叫阿叔吼，阿伯迄演的吼。啊，因为就是无咧电视好看，吼，也就是哦，唱这哦车吼，火车船啥人拢会晓唱这歌，啊，我就甲伊学。啊，这小宝歌就是讲较早，就是讲迄个茶山上流行啦，吼，山顶满地，啊满地时啊，这茶山一区一区近近啊，
所以讲哦，英国人嘛真强咧，这编歌拢编较有个意思，有个意思。到你唱倒来，这边唱倒去，安尼小步。你交一个朋友，也是讲拍一个查某囡仔，拍一个小姐，嘛是共款唱这个小步歌，就去引起就对安尼。这小步原来是安尼。恁拢遮尔厉害哦！拄则看恁伫唱的时阵，一个人唱完的时阵，对方都爱随家伊接落，安尼随爱甲唱倒出来。遮尔啊厉害！迄头壳有当时会想无，毋知影要安怎接无？这小步就是讲一方面，伊伫唱，咱来甲伊听，听看伊唱什么题目倒来，咱就甲唱大调，才有符合，有意思，就是这小步困难就遮。是，毋是讲像另外讲话头调唱第二调，第二调唱第三调，伊这无共，毋知影对方要唱大调来，对方唱大调，咱应大调倒去才有符合的意思。这小步歌的困难就遮。我两支甘蔗白白长，唔知搭一支是较有汤哦。两个阿娘啊是白好耍，唔知搭一个较久长哦。日头出来是红艳艳咸草出世是三角念头城海水是半咸咸高新你生水，一丝是长炎炎，也无一丝互娘嫌。讲番薯好食，好滚汤，旧山对这一海中哦。这个阿娘啊是真好耍，咱着搬来是大工庄哦。我老人啊无操一日囡仔事，阮番薯啊家种嘛是几落区，阮冬尾啊无米是番薯啊有，阮夜童啊滚汤搁也好补。阿娘啊，真水18岁，面肉幼儿搁较胖皮哦，搁有匹配是娘马过，严家毋敢讲趁风飞哦。我黄镜开花是光轮转，木棉开花是芳过轮。阮仔你生水是无缘分，阮也袂戆家去家孙。阿娘啊，讲话遮古欠，若有这般的我是毋敢嫌哦。假是咱经济有小欠，毋见来妈祖来抽签。我甲阮啊，特别来转夜德国车啊，我德国车买特别的红的。阮啊，你若买来着仔细啊，毋通乌手看做是红的。讲甲阮啊，约束甘蔗园，甘蔗杀倒做面床哦。汤厂会社走来问，安怎甘蔗会客无汤哦？我讲我要甲阮啊转业，是甘蔗交甘蔗，干尾是要做好头，毋知倒一个歹心啊，甲阮头，害阮一人所走一狗。甲娘啊，约束在山骹，骗爸骗母是要捡柴哦，捡无柴枝是要安怎讲？天顶如何是山骹望哦？柑仔好食是震动阵啊，火烧干若是变寒真。阮仔你若无来，阮是不要紧，阮面前啊看看嘛好欢心。我日时有看娘厝顶，暝时卖我一娘房间哦。可惜爸母是毋答应，毋是阿舅仔搁食无情哦。
我先拿土好食，在月来。君仔你若无娘，我嘛是凄惨呆哦，亲像游鱼啊，伫落南台啊。讲阿娘有来搁有伴，阿娘转去是搁孤单咯。离开我娘啊，是要安怎？想着我娘是疼心不甘咯。我交婚啊，对这是讲学校，台北看去拢三层楼。阿君你遮久啊，才无行到，假使后壁搁有空头。咱像古早，有一个造势真有名啦吼，伊讲行7步。爱写出一条歌出来，啊！恁这免呢？伊唱完，我看恁拢安尼，歌就随个逼出来吼。啊，这个头脑的反应，哪会遐尼啊厉害？啊，恁敢捌字吗？无，我毋捌字。哦，你拢毋捌字？就是讲人也唱，这条歌感觉意思真好，我就甲扣来吼，灌伫头底落去。啊，即摆摕出来要用，啊，就是讲哎，人即摆手打调来。啊，咱哦，伊伫唱，咱丢甲听，调手打调来，啊，咱就提出打调来，引导对，靠下意思安尼。啊，歌学是学真一条啦，啊，要用啊经调，啊经打一条安尼，毋是讲凊彩随便撒调来落唱，随便撒调来唱，是原来会使，但是哦，迄个意思较无遐好就对啦。所以恁遮尔厉害吼，啊，包括拄则阿姨啊唱的，你拢爱随甲唱讲。伊唱啥物歌词的内容，啊，唱到一半，你就爱开始想讲，我要用啥物对答啊，吼啊，所以这个歌是非常的无简单吼。阿香姨啊，啊，你古早是甲啥物人吼学这个小步歌，是毋是会当甲观众朋友小介绍一下吼？我古早是做囡仔啦，是做囡仔，阮那个做田啊，有请一个做牛仔犁田，我较细汉，才10岁啊。啊，伊会晓唱歌啊，啊，伊什么犁田啊，我爱吊橄榄，爱掘田角啊，啊，伊咧唱歌就甲有啊，啊，唱袂记，我就讲，安尼啊，怎这个当时安怎唱？安尼啊，伊就搁甲我讲，迄阵牛袂记哩啊，伊就搁我讲啊，讲啊，我就罔唱有啊，因为无聊爱看牛啊，逐工爱看牛啊。歹势吼，搁甲你请教的，啊，你捌字无？毋捌啦，无读册啦。安尼哦。哎呀，细细汉啊就无读册，爱看牛要有读册。无读册，这种无字天书吼，拢靠这个头脑，敢若录音带安尼吼。啊，录音机安尼甲记伫头脑内底，啊，人唱啥物歌，还阁爱随家己编歌，阁家己唱倒转。有当时啊，人甲你骂，你爱家己骂倒转；人甲你补，你嘛爱补倒转。爱有对答，迄个意思爱相共安尼走下意啦，吼。哦，这实在是。咱家做囡仔戆戆，毋知影讲安那才有下意啊。小囡仔讲我毋知，拢有唱倒好啊。阿伯啊，这个小步歌吼，像我这安尼吼，对小步歌还阁无真内行的吼。你有啥物建议？要安怎来学小步歌？要安怎甲这个小步歌听过就随有法度记伫头脑内底？你有啥物撇步会当甲观众朋友绍介一下无？这个小步歌吼，讲起来嘛，如果甲你讲起来嘛，如果半真成的啦。头脑记忆爱好啦，嘿，头脑记忆爱好，要如果半真成，有吼嘛真爱有危险嘛就有啦吼。嘿，也就是讲，如果半真成的来学较紧，较紧会晓。我就是因为就是看牛有所啊，也就是安尼遐顶下唱啊，咱摸甲有摸扣，啊到尾啊佫出来哦，啊佫有做尔导演表演头，加减不讲有者，啊就哪扣哪字。所以爱用心来去甲记。有啦，有。吼这条歌记起来了后，你就爱想讲伊的歌词，即马唱出来，人对方唱啥物歌词，伊爱阁想讲我即马要用倒一条人捌唱过这个歌来去甲唱出来。恁这个歌听人唱的以外，恁家己会晓家己编无？哦，小可，即马吼，对方唱来吼，咱会因倒过。干咧较袂遐水气，即摆吼，凊彩普通甲唱条回答，即摆对到厝的呢，我都会当吼，佫偏一个较符合的，就去
甲伊对安尼。哦，佮家己自编嘿嘿，我家己自编来啊，较早的时阵吼，是，这圆山一个叫做乌瓦，伊就是唱到一站的时阵，唱讲甲军仔约束走花经，走花井换地无用。听候大地困恬静，双手牵管一把经，唱过安尼，安尼，偌这手势真好势着。是是。我安尼哦，乡乡都三无一条较理想的同我甲伊对，我凊彩把物啊对调啦，迄是较无遐符合。我对哦，有哪想，佫想出一条，甲伊对迄个较符合的。即摆后壁了，佫出调了，佫唱，伊若佫唱调来，我就对调。我讲。这条是安怎唱？哦，这条我听娘仔伫讲真好哩，娘仔洗碗过来摕，听候你工课做好势，房间上好，咱两个安就较符合啦。一个招你入去，嘿哟哟哟，啊，一个你随甲边讲啊，我来甲你提。嘿，无较济哦，手牵的就。嘿哟哟哟，古早敢咪遐尼开放哟，啊，拢会招人入去房间安尼。啊，迄讲遐无空的，也都2个年啊，也逐个带2个欢喜都好啊。哦，本身笑的就对啦，吼。哦，这真趣味的。这个编歌吼，这较真哦，编歌的人较真嘛，小可头脑哦，像讲即句啊斗迄句斗到下意思安尼，安就会使。讲真拍家刀真眼，真对啊，古仔是真寒山咯。甲哥提钱按了按尾，铁手啊是开牡丹咯。吼，铁手过会开牡丹，无可能的代志。有，这查某来个骂咧，啊，这查甫不通会骂。哦，是。讲后壁一张是可能树尾是迄位用哦，啊兄无包娘家穿，只惊阿娘你无正经哦，吼，这样怎感情拍歹去啊？哦，阿娘啊你无正经啦，惊无正经啊，讲讲，我钱互你，或者你嘛要甲别人，吼，这意思就是安尼啦。无一定要对你的。有，惊无正经，这意思。啊，即摆2个都感情拍歹去啊，啊拍歹2个。大家后悔，为着小可代志哦，感情拍歹，就真唔甘咧。头我就唱一条讲，菜豆种落是好插大，开花结叶是生规拖，交着你这个朋友是甜袂煞，亲像大花搁拍袂花。拍袂花去啊！你讲。啊，即摆吼，就是2个搭，我拄啊像安2个拍歹去啊。啊，即摆我挽回感情吼，啊，就使人求神下符来。啊，查某就搁唱，讲双脚踏到梁山寺，手也放香是2、3支哦，一手点香是2手拜，拜尾啊，姑仔搁再来哦。姑仔你都爱这，啊，姑仔再来哦，迄就你求神帮助就对啦吼。啊，这查甫嘛共款。我手提挂金遮大桶，摕来台北是迄上王哦。下尾甲娘啊有话讲，5月13才台地讲哦吼。哦，台地，阿娘啊倒转来就对，想要甲挽回啊。要甲挽回啊！台地讲要答谢真名哦。啊，即摆搁唱的叫吼，讲。手提手巾啊，收牡丹红送，啊，搁讲去报田咯，啊，搁有报田倒体行，小娘啊10分是可怜兄咯，吼，啊，这查甫的，哦，伊才讲。天顶如雨无堪站，压着我娘啊是一丝担哦。我娘啊身体有卡烂，互我看着嘛心唔甘咯。啊，笑笑一个啊！安尼2个，愈行搁愈活。安就恢复感情啊。哇，今仔真好康，咱看到这2位台湾国宝伫遮现场对答，嘴随伊先歌吼。这种国宝级的迄个前辈吼，咱有机会实在爱加请因加唱一歌。啊，不过今仔时间的关系吼，咱是毋是请2位国宝，咱一人做一条的收束吼？来，阿文先呢，你先来。水唔开花，白菜菜，叶桃开花是耷落来哟。
招阮招宝，阮将爱早起无食嘛专工来哟。哇，腰发抖，真歹势吼！安尼念你请你食饭啦，好啊好啊无食饭专工来。阿香姨啊，来做一个结束一个。到后晓滴水是像珍珠，招你三坡随头倒倒啊，唔惊你后壁是好军师。抱输抱赢是袂保在，后摆拄着是正过来。小宝歌曲台湾宝，出嘴先歌来小宝。要找这款世界无，大家来学真正好。欢迎大家后礼拜继续去收歌来，甲大家讲一个再会一个，再会。后礼拜爱去看哦，再见。轻松，面对上界恶，欢喜过一天。欢喜过一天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又搁到咱台语播报网斗喙口的单元，我是成韵，我是尤文通。嘿，阿爸，今日来看这个火车头吼，我是要看啥？有啥好看咧？车是哦。嘿啊！你看到车，我甲你驾车。驾车？看车甲你驾车。你吼食老无领导咧？人家驾车哦，是少年人去佚佗的咧。啥子少年去佗，我拢听无啥啥，你这你不是要飙车吗？驾车甲飙车有啥关系？你讲开了咧。飙车。你种飙车就是对啊，你那个。你嘛要讲这吼飙车呢？嘿啊。我头壳呢，上错你，你讲飙车危险，我绝对袂甲你教。我嘛无迄个时间，遐灵性呢，我拖带你来遮，我来甲你教一课你个。好啦，是阿爸。查某囝哦，做一个比赛，互你用。哦嘛，安尼吼，我爱讲车，甲车有关系，当然嘛，甲车有关系。甲车有关系，你做一个。看会到车吼，是啥物车上长？看会到啦，这火车这通长啊，敢有比火车搁较长的是哦？唔对啦。敢也有啊无？拖车有真长啊？嘿嘿，阿爸。嘿。踏车。踏车。有长吼。车甲车只相接接我来，就甲我来做。你吼，拢无看咧新闻报告伫讲吼，迄吼，假日啦，高速公路就大踏车，为宜兰踏到台北，有长无？哦，真长吼。哦，脑筋好，脑筋好。确实就是啊，吼，真高兴。哦，这踏车嘛算车。车啦吼，好。咱来讲一个啊吼，车的种类者，好无啦？车的种类。嘿啊，好无？客运车嘛是车。客运车嘛是车，嘿啊。对吧？救护车嘛是车。系啊，好，安尼阿包，我讲。哦，你爱啥？有汽车、脚踏车，啊，搁有计装一牛车。计装一牛车。计装呢？牛车就牛车，那